好，这里是湖北卫视饮食养生会，我是段建海。本节目由顶级合作伙伴、全球众多营养专家一致推荐的营养好油金龙鱼1:1:1赞助播出。本节目由早晚两包锦康轻松治疗颈椎病的锦康颗粒特约播出。大家好，我是胖胖，您在观看我们节目的同时呢，也欢迎您关注饮食养生会的官方微博、微信、抖音、知乎，有更多的养生干货等着您。您知道现在呢已经是冬季了，都说冬季啊是心脑血管疾病高发的季节，尤其是对于这个高血压患者来说，这个季节要引起格外的重视。所以我们今天也请来一位专家来给各位好好的支支招，如何安全过冬。我们请到专家是来自于武汉市中心医院心内科主任陈曼华教授，让您有请。欢迎陈主任，来，陈主任，您请坐。年轻人患高血压可能另有隐情，这样治疗可能根治。这些生活中常见的动作为何会成为高血压发病的导火索？高血压应该如何吃药才能起到最好降压效果？更多的高血压防治知识，让我们一起来听专家科普。欢迎陈主任来到饮食养生会，欢迎您。陈主任啊，我们知道这个季节呢，这个高血压患者啊要引起足够的重视。都说呀，得了高血压就要吃这个降压药，终身吃药，终身吃药。可是，在什么情况下我们就要开始吃降压药了呢？这个问题呢，也是我们广大的高血压的患者，特别是初发高血压患者所关心的问题。那么，对于这个高血压，我们目前国际的诊断标准是在140/90这样一个范围。那么，家庭自测血压在135/85的这个范围。如果说你的这个血压在这个不同的时间段三次以上，那么两个血压都在超过了这样一个范围，可能我们就要把它定为高血压的一个范畴。那跟年纪有关系吗？那么在这个前几年呢，对于高血压的这样一个标准呢，对于老年人60岁以上的或者70岁以上的老年人可能要放宽一点。那么最近的几年的我们的高血压的指南，那么对于这个所有年龄段的人，只要是允许的话，那么都要控制在140/90以下。当然对于特殊的老年人，年纪特别大的80岁以上的或者是有器官，对，适当我们可以放宽到150的这样一个水平。那天天吃药谁都不开心，觉得自己就是个病人。我身边有一些高血压的这个病友就会说啊，我血压其实现在正常了，我吃一段时间我就不吃了，这样行不行？药能不能停？对，这个也是高血压治疗的一个误区啊。那么很多高血压患者觉得我吃了一段时间的药，我的血压已经很正常了，对，这个时候就停药。那么停药的时候他的血压就又会升上去，那么这种血压的波动对病人的心脑血管的影响是非常大的。那么对于这个高血压的病人，我们说大多数病人都是原发性的高血压，那么这个原发性的高血压也就是血管壁的张这个阻力增高所引起的，那么它是一个慢性疾病的过程。那么对于这样的一些高血压的患者，那么他的血压只要是增高的，他对心脑肾的一个和血管的危害是持续存在的。所以对于这样一些患者，我们建议是要长期用药的。当然对于那些早发的年轻的一些高血压的患者，可能他是因为不良的生活习惯所造成的，那么对于这样一些患者，那么他改善他的生活方式以后，可能有部分他的血压可以恢复正常，可以不吃药。那么大多数患者，那么都是要在医生的指导下长期用药。我们也看过某些新闻啊，说有些人吃这个降压药，结果最后还住到医院里去了，反而吃进医院了，这是怎么回事啊？对，这个也是我要提醒的，就是对于高血压的患者长期吃药，那么这个医生可能跟他这样说，但是他的药不是一成不变的，他的品种以及他的剂量那么都是可以调整的。我们曾经就碰到一个病人，就像刚才主持人说的，他
每天是按医生的要求规范吃药。对啊，吃了以后他发现头晕，甚至是这个晕的摔倒。那么这种情况，他到医院，我们发现他的血压是非常低的。对啊。那么对于这样的患者呢，就是他没有去监测他的血压，那认为医生给他开了药，他就一直吃下去。实际上呢，他的血压已经在一个很低的一个范围了。那么这个时候，他也同样的会出现这些不好的一些低血压所造成的危害，比方说头昏呐、各个脏器的这个血压因为低而引起的供血不足的一些表现。陈主任，我想问一个问题哈，就是血压，我记得是早上的时候他的血压会比较高，那我在吃降压药的时候，我是不是选择每天早上来吃，这个时间是不是比较好？对，这个呢也是我们这个高血压的患者非常关心的问题。那么对于这个药是早上吃还是晚上吃的问题，对，实际上在医学上也是有一个认识的一个过程的。那么一般的现在早期，那么医生都是建议病人早上服药，因为觉得早上的清晨的血压是这个血压最高的。实际上呢，对于每一个个体的病人它是不一样的。那么有些病人呢，他是这个白天的血压高，有些病人呢是晚上血压高，特别是对晚上血压高的，那么他的发生心血管事件的这个几率可能比白天血压高更高，其实更危险，对不对？对，为什么晚上危险呢？因为我们说正常的人的血压是有一个勺形，就像这个勺一样的一个规律，也就是说他晚上的血压是低的，对，白天的血压是高的。那么很多病人呢，他出现了一个反勺形的改变，就是晚上血压高了，那么这个时候呢，它反而引起脑梗塞、心肌梗塞以及这个其他的这样一个对肾脏的危害是更大的。其实对于高血压的病人，那么最好让他做一个24小时的动态血压，去了解一下他的血压的水平是在什么的时间段高的，这样去选择他用药的一个时机。明白了啊，所以说最适合的这种降压的治疗呢，应该是因人而异、个体化的，最好是能够做这种动态的血压监测。哎，听说啊，今天陈主任还带了一个吃药神器，是不是啊？这是什么呀？对，这个我们很多高血压的患者，尤其是老年患者，他可能有时候对什么时候吃药忘了吃药，对，那么这样的血压的波动呢，对这些老年人是非常不利的。对，所以我们建议就是老年人用这样一个药盒，那么每天都标注的这个每天的这个药，那么他就按时的按星期一、星期二、星期三、星期四这样一个周期把药都摆好，那么这样呢，他就每天按时吃药，如果忘了，他就可以看到这个药盒里面还有药，那就说明他今天的药没到位。那么这个时候呢，可以督促他就是每天完成这样一个高血压药物的一个服用。高血压除了我要每天坚持吃药以外，对吧，我还有什么是需要改变的呢？对，这个问题非常好啊。那么对于高血压的患者，很多觉得我反正是在吃药，所以说我可以去这个生活方式不去改善，是吧，非常不好的一些生活方式，实际上这样不利于血压的控制，同时呢它也会加重这个心血管的一些危害，比如说抽烟、喝酒，喝酒，然后这个熬夜，那么这些都是非常不好的一些高血压习惯。要降压药就酒，用酒下着喝，有的人会吗？对，甚至有人说是这个什么枸杞养生啊，是吧？就直接是啤酒对着枸杞泡在一起喝，是吧？对，等等。现在就是从我们这个心血管的医学的角度，那么抽烟肯定是有害的，对，饮酒其实也是有害的。那么我们现在的观念就是，尽量不要抽烟喝酒。是的，这也是改变我们的生活习惯，也是为了预防高血压。那您在收看我们节目同时，还可以关注饮食养生会的官方微博、微信、抖音、知乎，更多养生干货等着您。本节目由早晚两包锦福康轻松治疗颈椎病的锦福康颗粒特约播出。
道高血压患者呢一定要少盐少糖，是吧？在饮食上就是很重要的注意事项。除了这二少之外，还有哪些其他的注意事项呢？对高血压的患者的，我刚才说了，生活方式的干预实际上很重要的一个就是饮食。对啊，那么特别是高血压如果说合并有其他的代谢的问题，比方说有糖尿病，有高尿酸血症，那么这样的患者那么就更应该注意饮食了。那么这个我们说高血压的患者，首先这个盐的摄入，那么我们说中国人的高血压很多都是盐依赖性的，就是辣依赖性的高血压。对，所以对于这样一个这个我们国人的高血压，高盐的饮食是对高血压的病人是不利的。它这个盐到底是对血液造成什么样的影响，使得高血压患者第一要义就是要少盐低盐啊？对，它这个盐以后，这个盐的这个含量一高，它的这个水分。实际上它是取把这个盐把水分取留在体内，取留在血管内，那么它的血管的阻力会更高，对，那么这个时候造成它的血压的这个增高或者是很难的控制。哦，知其然也知其所以然了。好，盐要少吃，那我们能多吃点啥呢？我看您也带来了一些食谱推荐，比方说第一就是高钾蔬菜和水果，什么意思？所谓的这个高钾呢，实际上就是这些蔬菜和水果它的这个钾的含量相对比较高。我们说这个多盐的饮食，特别是这个水稀释以后，病人可能处于一个低钾的一个状态，那么也是不利于血压的一个控制的。所以对于蔬菜里面或者是水果里面，像蔬菜的，你像这个水果里面的香蕉啊等等，这些可能钾的含量是比较高的。胖胖最爱。当然这个是要对一定的人群，当然你说我肾功能特别不好的，对，或者是这些特殊的一些人群，或者有糖尿病，吃香蕉好像也不太合适，对吧？对，就是我刚才说的有这个特殊的代谢的问题的，那么也是要根据他的个体来选择这样的一个食谱。对，为什么有人会说这个吃盐其实不单单指的是说这个低盐，其实指的是低钠盐的摄取， 对吗？对。但其实钾也是一种盐，对吧？说用一部分的钾盐去替代一部分的钠盐，有这种说法吗？这个其实也不是很科学的，所以这个我觉得还是要根据病人的一个个体的，我刚才说他整体的一个代谢的状况，去选择一个食谱。你比方说我们说要高蛋白的饮食，是吧？包括这个鱼啊、贝啊什么这些东西，对。但是对于高尿酸血症的病人，那么他就是海鲜啊这一类的东西就不能吃了，对，这个就是不一定的。好的，那第一类就是这个高钾蔬菜跟水果。我看您给的第二类指的是这个禽肉和鱼虾贝。对，就是刚才我说的，就是高蛋白、低脂肪的饮食，好，对于高血压的病人是可以饮用的，但是也要看个体的情况。好，接下来是杂粮跟豆类。那么这个也是我们说实际上杂粮豆类它也是一个这个含膳食纤维比较高的饮食，是吧？它对于血脂啊、血压啦、都有非常有利的这样一些促进，就是促进这些代谢的这样一些作用，所以说也是建议这个饮用的。好，这个低脂或者是脱脂的这个奶制品。对，这个我们说有高血压的病人不是说他的饮食控制的那么严格，是吧？那么他的这个一定的这样一个营养的需求还是非常要的。比方说很多患者，我能不能喝牛奶呀？那么这个我们建议他喝低脂的牛奶，特别是本身有高脂血症合并高血压的，那么就更要喝低脂的一个牛奶。好，这是高血压患者可以推荐的一些食品，那还有哪些是我们要尽量少吃或远离呢？比方说一些红肉的一些食品，腌制的一些食品，那么尽量是不要，因为大家知道腌制的食品它的含盐量是比较高的，非常高的，那么这个也是不利于这个高血压病人的。这个我们都能理解，比方说肉啊或者是甜品呐，我们都少吃。但是这个精致谷物为什么在您这里也打了一个大大的叉呢？这个
这个也不是说是完全不能吃，只是说它跟一般的这个杂粮相比，那么它膳食纤维的含量是比较少的，那么它对于这个血脂啊，这个代谢啊，这些都没有这样一个杂粮它的更好，哎，所以这种精致的那个，我们就是尽量像精米呀，是吧？有些米大家就觉得很好吃，是吧？哎，这种精米就是鼓励大家还是要吃一点粗粮，那么这样它的膳食纤维的是比较多的，对于降脂啊，对于这个尿酸呐，都是有好处的。我们知道啊，这个高血压患者，我们经常会认为是老年人会得的病，但现在似乎很多年轻人都已经得上了高血压，是吗，主任？对，这个现在高血压已经不是老年人的一个专有的疾病了。那么随着现在这个社会的生活压力的升高，那么我们很多年轻人因为生活方式的这样一个不好的生活方式，加上压力，那么等等，他们早期患高血压的病人也是很多的。但是呢，对于年轻的高血压呢，我们一定要排除继发性高血压的问题。我们说高血压分为两类，那么大部分的80%以上的高血压我们叫做原发性的高血压，那就是说它是因为这个血管的这个阻力增高而引起来的。那么有15%-20%的病人我们叫它继发性的高血压，那么是继发原发的一些疾病，包括肾脏的疾病啊，包括这个其他的一些这个内分泌的疾病等等，那么都可以引起高血压。所以对于年轻的高血压我们特别要注意，一定要排除继发性高血压的可能。我听说您那儿接诊遇到过18岁的高血压患者，对吧？对，我们当时有一个18岁的学生，他的血压非常高，200多的100多，低压100多，高压200多，而且他用了几种的降压药，效果都不是很好。那么由于他的长期的血压没有控制，那么他的肾功能已经受到损害了。那么这样一个孩子到我们医院来，那么我们就要高度怀疑他是不是一个继发性的高血压。经过检查以后，发现他是一个双侧的肾动脉的狭窄引起的高血压。那么这个孩子我们跟他做了这个肾动脉狭窄的一个支架手术以后，那么解除了他的肾动脉狭窄，那么这个孩子的血压就得到了一个很好的控制。所以说对于年轻人的高血压，我们一定要找到他的这样一个原发疾病。往往这种继发性高血压的一个特点，它就是血压很高，很难的控制，比我们原发性的高血压可能更难的控制。那么这种病人我们一定要寻找它的原因。所以说对于年轻的高血压的患者，那么我们要一定要排除了他的继发性高血压以后，才能诊断他是一个原发性的高血压。其实这就是我们陈主任给我们年轻的高血压患者的一些建议，对吧？对，一定要找看有没有其他病。主任，我还听说有这么一种说法，就是有一些动作，尤其是3个超级危险的动作啊，容易造成高血压患者发病，是吗？你看看，第一个就是用力排便。对，这个是一个很多高血压甚至是高血压的一些并发症的一个诱因。那么有些老年人他的这个有便秘的这样一些不好的习惯以后，那么他用力大便以后，这个时候血压明显的增高，那么这个时候呢可以导致血压突然的升高，那么甚至是高到一定的范围，可以引起像脑出血呀等等这样一些严重的高血压的这个并发症。那这是否等于说便秘患者得高血压的几率会很高啊？不是便秘患者，就是便秘的患者，如果是有高血压，那么他有便秘的这样一些患者，那么一定要可能更危险。对，一定要注意，要把他这个便秘这个问题跟他解决。所以说高血压患者千万不要轻易的这个用力排便。好，第二个危险动作就是起床过猛。其实可以理解，我们正常人起床过猛，哎，你会觉得哦有点晕了，是吧？尤其是大冬天天气冷，起床过猛好像更麻烦。对，
这个起床过猛呢，也是包括有颈椎病、有高血压的患者，因为他突然的一个体位的变化，那么它可以引起的脑的血管的供血不足，突然一下从这个平躺的位置到直立的位置，那么引起他的脑的血管的供血不足，那么就可以引起他的脑缺血，那么这个也是我们对于清晨高血压的病人，我们为什么血压要控制好，那么清晨也是他高血压的并发症、脑血管疾病的一个高发的一个时间段。所以说对于他们来说，早起起床有什么样的一些建议吗？对，我们这对于这样一些高血压又有颈椎病的这些患者，那么我们建议患者是在起床的时候先在床上平躺着活动一下这个自己的脖子，然后再慢慢的起床，不要一下子突然的这个体位的改变，那么会出现一些颈椎和血压波动的一个问题。我们看还有一个动作哈，冷水澡是吧？洗冷水澡也容易出现这种问题吗？是这样的，就是这个冷水澡呢，因为就是包括洗冷水澡或者是寒冷的天气，这个外出的锻炼，那么这样一个寒冷的刺激，它都可以使血管收缩，那么这样可以引起血压的一个增高。所以是温度对血压有非常重的影响。没错，那您这里是不是要提醒一下，就是在武汉的朋友们，因为武汉的朋友们冬天有个习惯，因为大家伙儿很喜欢这个裹紧溺江节是吧？冬泳跑到长江里面去是吧？那天又冷，大家又喜欢这种运动，那这个会不会对血压有什么样的影响吗？那么这一种呢，就是如果它是渐渐的是吧，从这个比较温暖的天气，然后每天都这样去做，那么可能它的这个影响不大。那么如果说有高血压的患者，特别是血压波动比较大的患者，那么建议这种寒冷的冬天，那么冬泳的话，那么对他的血压是会有影响的。这是洗冷水澡或者是冬泳，那热水澡泡温泉呢就没问题了吧？尤其是吃完饭之后是吧？刚刚吃完，哇，好舒服啊！赶紧去泡个热水澡，或者赶紧去，是吧？其实这个也是血压波动的一个原因，因为刚刚吃饭以后，是吧？那个这个整个的血都进入到胃肠道的血管了，那么这个时候脑的供血呢可能差一些啊，那么这个时候你再去泡温泉或者什么，这个血管突然一扩张。那么这个时候呢，就不是引起血压的增高，肯定引起血压突然的下降。对。那么这个血压低，对一个高血压的患者，实际上它也是非常危险的。为什么危险呢？因为它的血压低以后，就可以引起脏器的一个供血的不足。包括这个脑的供血不足，病人会出现头昏、头晕。甚至是严重的时候还可以引起的这个摔倒晕厥的情况所以说这些危险动作可要赶紧用笔记本记下来，不要再重复去做这些事情了。我们也再次感谢今天陈主任来到影视养生会给我们做的重要科普，谢谢您。谢谢。好的，那接下来我们把时间交给胖胖，一块进入到今天的金龙鱼一比一比一健康厨房，看看有啥好吃的。这里是饮食养生会金龙鱼一比一比一健康厨房，那我依然是你们的好朋友胖胖同学，那这边就是我们的袁大厨啦。你好袁大厨，你看经常现在来到我们节目当中啊，把很多简单的菜分享了给大家，但是它简单的同时是非常美味的，非常健康的。我看今天又来了一个凉拌菜。凉拌菜为什么要这么搭配？橄榄菜是我们平常吃的最常见的一道菜，苦瓜也是我们什么菜市场、老百姓超市、对对对都非常喜欢的一个菜。凉拌的呢，它那个味道更能保持它的原味，所以更苦。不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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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吗？它那个苦瓜，你看发现没有？我这个苦瓜出来是飞过水的。对，我就想问一下啊，飞过水的还是绿的？对，大家可以看一下我手上这片苦瓜，非常的薄。感觉它的水分呢是有一些些的流失，但是它的颜色又非常的翠绿。我们在家如果处理苦瓜的时候啊，它就会变黄。你是怎么做到的让它这么翠绿？其实很简单，就是那个苦瓜你首先把它切好，然后呢锅里把水烧开，烧开放一点点盐，然后呢把苦瓜丢进去，丢进去时间不要太长，最多10秒钟，捞出来之后马上冲凉。
还要过一次凉水。哎，对，如果家里有那个冰块的话，放一点冰块里头，把它震一震，哎，那个颜色更翠嫩了。啊，会更加的好看。哎，啊，就是在过水的过程当中放入油，放入盐，然后十秒钟快速捞起过凉，这是诀窍。哎，对，我想看一下这个口感有什么区别。好，我们来做出来看，好不好？烧点油。好，现在呢，在锅里倒入金龙鱼1:1:1黄金比例调和油。其实苦瓜呢，它的性质偏凉，有生津解渴、健胃强身、排毒通便、清心明目这样的效果啊。现在在锅里边放入蒜末以及小米辣。蒜末把它炸香它。啊，要把它炸香。炸香它。好，现在把炸了油的这个蒜末以及小米辣放入苦瓜当中。这边橄榄菜就是直接可以生吃的啊。对。啊，直接这样拌起来。直接这样拌。其实橄榄菜呢，它是粤菜里边的，对不对？广式菜肴。啊，它是一个咸菜。啊，很出名的，就是像我们的泡菜呀、咸菜这样的。好，我们现在放了一点糖。继续在里边调味儿，放入盐，放一点点盐，因为橄榄菜它其实是有咸度的。对，我来尝一根，跟刚才的口感有什么区别啊？脆脆的。可能已经听到我这个声音了，就是它的口感是非常的脆，而且苦瓜的这个苦呢没有被橄榄菜给掩盖掉，但是橄榄菜这种香味儿我觉得还是有突出。作为一个不太吃苦瓜的人来说是可以接受这道菜的。非常棒，谢谢我们的云大厨，今天让我吃了人生当中的第三块苦瓜，挺好吃，谢谢。感谢电视机前的您，也感谢我们的金龙鱼1:1:1黄金比例调和油，众多营养专家联合推荐，感谢您的收看，我们明天再见。再见。感谢陈主任今天坐镇影视养生会，谢谢您的陈薇科普，谢谢。好，朋友们，明天同一时间影视养生会，我们不见不散，再见。拜拜。